这个五官在脸里边还是不太搭，因为整体的造型没有去搭建，比较急于去刻画五官。先找一个大概的形，然后大概头的这个正面和侧面的分界，然后再定位置，逐渐的往里深入。然后五官的宽度、高度、长度，就画到现在还没有到这个形的五官具体结构的这一步。下颌的厚度，一定要把整个头部当成一个整个的体积、整个的造型来看待，不能是勾个轮廓就开始往里填五官，这样的话画的会非常的平面，头发的造型再逐渐的往里去画，才会越画越准。如果只盯着五官，就很容易画这个比例不协调，头部整体造型。这个最大问题也是跟上面的这个问题是一样的。和这句话效果这种呢，对于初学来说难度较高。你像这个头发呢，也并不会去处理，再一个是形也不够准确。头发要当块儿来画，你看到它上面的这一块儿呢，没有一个清楚的边，你就给它画碎了，那整个头发它就没有一个整体的形了。眉毛的位置，正面脸可以做一个中线，这头发的形状一定要明确、清楚，并且呢准确。眼睛的形，外眼尾的位置肯定是更低的，两个眼睛的连线形成了一个向上的弧线，因为它是一个仰视。仰视的话，这个角度鼻子看起来也是比较短的，然后嘴巴一开始也画大了，都是在不理解它的结构和造型的时候去画它的效果，这个效果是绝对画不好的。有很多线条它都无处安放的感觉，只是在抄图片这种感觉。有了结构，有了底层的这个造型逻辑做支撑，那所有的线条该往哪放，你怎么画都能画得对，什么样的技法去表现都能够画得出来。但是没有造型结构，没有这个造型的底层逻辑，那么就是怎么画都画不对。如果额头不变的话，眉毛在这儿，这个鼻尖应该到这儿，人中下来，口缝应该在这儿，下嘴唇、唇壳沟、下巴的前面，然后下巴的底面，然后下颌，耳朵的位置跟鼻子进行个比较，耳垂应该在这儿。头发不要去画发丝，一定要概括，画块儿，把这里概括成一个整体的厚度，它是一块儿。然后头发的形状，这里鼓出来一块儿，这里鼓出来一块儿，这里凹进去。你这个没有抓特征，这个耳垂的位置稍微低了一点，耳朵看起来有点大，跟鼻底进行比较，鼻子稍长了一点啊，耳朵大概正是这个眉弓转角和鼻底之间的这个空。如果你按照你这个眉弓转角画过来的话，那你这个耳朵得这么大，所以说呢鼻子长了。这个下嘴唇感觉没有转过去，先注意好它的口缝线，以中线为基准，然后去找左右对称结构，让这边转过去就压下来。它的口缝形状是这样，放大在旁边。然后它这个嘴唇呢比较窄，那就形成了这样的一个形状，主要在这里很小一块儿，但是要让它能够转过去。转过去这一侧的嘴角，这里处理清楚了，整个造型清楚了，这个造型看着就完整了。这个脖子的结构啊，这里是一个喉结，这边是胸锁乳突肌，这是另一侧的胸锁乳突肌，整体它是一个圆柱形。好，在这个形的基础之上，中线，这个下巴的中线啊，应该在这儿，它俩应该是错开的，因为它是有前后的，是中间比较鼓，让胸锁乳突肌微微的鼓。这个老年人他的脖子结构没有那么强，这个脖子的结构大概是这样。画脖子之前呢，要把这个下巴的中线画对，还有就是把下颌这个位置的线要加强加重，让这个下巴和脖子形成这种空间关系。透视不够统一，先去分解它的这个大的体积，
然后鼻底，它这个人中没有这么长，上嘴唇、下嘴唇、下唇的底面、唇壳沟的位置、下巴、下巴的几个朝向面、下巴的体积，然后4个眼角的连线，才能把这2只眼睛画在一个透视里。不然的话，单独去画又不去考虑它们之间的透视关系，眼睛位置就错位了。那这样的造型看起来它就多清楚，正面、侧面、半侧面，大的体积分，中线加一下。先有了这样的意识去理解它的造型，再说下一步的效果呀、刻画呀、技巧。这是中线，嘴和下巴这里就看起来就歪了。前面这几步呢，你自己检查一下有没有画对。如果前面这一步没做好，你这个五官肯定就会歪。左右对称的结构同时去看，同时去找，对照着去画。对称的结构左右一定要对标，这样一步一步往里去画。不要着急刻画，先把大形最基础的形和体积建立起来，反复的进行调整。你这个首先还是把结构和形画清楚，别抄照片。你看这个照片的脸部在暗部里面，你就习惯性的把这个脸都涂上了，一定要把这个习惯改掉。看图、看模特，就看它的结构，就看它的形。它这个额头在这个位置的话，正面脸的趋势应该收回来。它脸的轮廓应该是这个样子。你根据课程里边的范画示范来画，不画到上调子的那一步，但是把前面的这个找大关系，分大块面，把这个画准确、画清楚。头发的整体轮廓、脖子、下颌的厚度，这些都是按照造型从造型的角度去画，才能画出来的。鼻子上面的小块面，要先去看它的块面，才能够画出它的结构。不要抄照片，先分这种大块面。下面这个也是，你先把形画准，这个形明显的这个比例不协调，人中这里画长了，嘴巴这里画大了，唇壳沟、下巴，把下庭这里收一下，这个形就好多了。先找它整体的头部的大的正面和侧面，这边是正面，这边是侧面，这是全弓，这边是侧面，这边是半侧面。一个是把形画准，一个是把大的体积画分清楚。我看这个整体还不错，没有太大的问题啊。然后就是眼睛这里呢有点这个割裂，就是周围太空了。它怎么长在脸上啊？眼窝、眼眶这些都要跟它共同构成一个整体的，不能很突兀的直接只画一个眼睛的形状、眼裂的形状，要让它长在这个脸上，不要把眼睛周围空着，这是一个。然后鼻头的造型、鼻翼、鼻底都可以再深入一些。然后像头发这种地方啊，头发的轮廓一定要清晰，而且轮廓线要实一些，这样的话整体的造型才会更整。要不然头发看起来就很松散，只画了面部，不画了五官。然后用线上面这些地方该加重的加重，这个造型才会清晰，整体造型才会结实。你像在这种暗部地方的线条就可以重一点，稍微重一点，符合整体的一个大的一个亮暗关系。虽然说不画光影，但是可以呢稍微有一点这种明暗关系，它这个体积啊就会更强。